有这么一款工具，它不仅可以黑入停车场免费停车，破解豪车车锁，甚至能破解苹果的密码。最离谱的是，它还可以控制油价。这款被称为电子终结者的 Flip Zero， 仅仅只有112克，却内置了当今所有主流设备的芯片模组，可以不需要接触，就可以复制在0.3米内的设备加密信号，从而达到解锁控制的效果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创造了一把新的钥匙。国外小哥在加油的时候，亲眼看到别人用这个小东西篡改油价，在国外黑客论坛被称为加油站劫持者。如果这个设备落入不法分子手里，后果会不堪设想。好在现在全球都已经严令禁止它的售卖。那么如果你有这个设备，你会用来做什么呢？